听四月说中文。嗨，大家，今年到尾声了，一切都还顺利吗？到年底很忙吗？再过4天就到了12月31日，也就是今年最后一天。而今年刚好最后一天也是在周日，隔天1月1日，台湾人又可以放年假啦。而不晓得大家在跨年的时候都是在做些什么事呢？会是在家里看着各个电视台播放的跨年节目吗？还是会出去狂欢呢？今天就要跟大家分享台湾人在跨年常见的活动，以及我自己会做些什么事。那在这之前，也想先问大家一个问题，让大家猜猜看，你认为台湾的101跨年烟火是在哪一年的跨年晚会上第一次举办的呢？A. 2004年 B. 2010年 C. 2018年。那我就等节目最后再和大家分享答案咯。讲到台湾的跨年啊，大家最容易想到的就是跨年晚会，其实也就是聚集很多明星的跨年演唱会罢了，几乎在所有主要城市都会举办。虽然每个地方的特色不太相同，但内容都非常类似。像是最主要的活动就是请各个明星出来表演，大部分都是唱歌或是跳舞为主，甚至有请到国外的艺人来表演。尤其近几年都有请韩国艺人来台湾演出哦。有些人也是因为追星，特别到跨年演唱会看他们。另外一个主要活动就是放烟火，像大家熟悉的台北101，每一年跨年都会有烟火活动。而它特别的是，那些烟火并不是直接放到空中，而是从101大楼往外发射，所以整个烟火都会围绕在101大楼旁边，算是全台唯一的一个特别烟火表演的方式吧。其他地方烟火也是各有特色，只能说放烟火应该是很多人都喜欢看到的跨年仪式吧。再来就是倒数的时刻了，每一个跨年晚会都会有大家一起倒数的时间嘛。每次到了快要新年倒数的时候，都会有一些尴尬。怎么说呢？因为在这之前都会请县市首长上台致辞，你就会看到台上突然站出一排你不知道是谁的人，然后致辞的时间都要一直拖到快要进倒数的时间，而且主持人也要想办法不断的问问题，尽可能一直说话来拖延时间，直到可能剩下十几秒的时候吧，才会真正和大家一起倒数。每次到这个时间，我想年轻人们应该都不耐烦了吧？不过通常倒数之前或是倒数完毕后出来的艺人，都几乎是最有名或是大家期待的艺人，所以大家通常还是愿意等待的啦。那么除了政府举办的跨年活动以外呢，大部分的人还是有其他的安排。毕竟跨年晚会因为是免费的嘛，所以除非你真的很想看到某个艺人，可能一大早就要去排队到晚上，不然再晚一点进去就是人挤人，甚至会有氧气不足的感觉。所以除了参加这种跨年晚会以外呢，大家通常都会想别的替代方案，例如去 KTV 唱歌，从晚上一直唱到隔天早上，就是所谓的夜唱，也可以顺道在 KTV 跨年。另外，当然也有夜店会安排跨年的派对，这个我就真的不熟了，因为我都没有参加过，但我相信一定是非常嗨的。还有听过很多人选择去山上露营加烤肉，一直到早上看到新年的第一个日出，也是非常浪漫。最后也有邀请大家一起到家里啊，打开电视看转播的跨年晚会直播，然后叫披萨或是外送来一起倒数，迎向新年。像我因为是个很怕冷的人，每到跨年的那一天，通常都是很冷的时候嘛，所以要我晚上还待在外面跨年，其实有一些痛苦。通常我都是选择在家里和家人一起跨年。不过有一年对我来说印象很深刻，是一家人在一间开到超过12点的咖啡店坐着，
一直到快要倒数的时候，再走到咖啡店的外面，刚好从远处看得到101的烟火，觉得非常的平静，也很浪漫。如果今年还找得到这样的咖啡店，我也会考虑去。毕竟我觉得能平安度过一年就很开心了，即使没有盛大的派对也没关系的。那么说了这么多次101的烟火，不晓得大家心里有答案了吗？你觉得他第一次举办是在什么时候呢？答案就是 A， 2004年哦。居然在2004年就放了第一次的101烟火，没想到已经是20年前的事了。我也是去查才发现，居然已经这么久了。如果你们有兴趣看101烟火的话，也可以到 YouTube 搜寻101烟火，就可以看到很多人拍摄的景象哦。那在今年的最后，想要和大家说，虽然才刚做这个 podcast 不久，也知道听众和观众没有很多啦，但是还是很谢谢支持的听众。那我的初衷就是想要分享中文和台湾，也一直在摸索可以分享些什么。明年因为我会搬家，会有分享更多自己生活的部分，也希望能结合更多拍摄影片的形式，让大家对学习中文更有兴趣。那么就在今年最后一集，先祝福大家新年快乐，跨年愉快咯！谢谢您收听我的节目，希望有帮助正在学中文的你。我有将逐字稿放在资讯栏中，如果有需要的话可以参考。我也会持续的更新，喜欢的话可以 follow 我。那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